Hello，皆さんこんばんは。今天呢是2021年的3月13号，我是欧马克，要来进行好久不见的天天整理啦。首先呢，要很开心的是身上的这一件挪威的森林村上春树跟 Uniqlo 的联名款，我收到了礼物，来自于 Uniqlo。所以今天的天天整理呢，就是当然很开心拿到了衣服，对，抢先拿到。那其中要整理的呢，就是把这个纸盒很像披萨，回收啦。同样的要回收的是，我换了我手机的衣服，买了犀牛盾，所以这个空壳也是回收啦。旧的手机壳回收啦。现在你看到我这个眼镜镜框 Lindbergh。它有一些说明书我想眼镜镜框应该是不需要说明书的所以这个说明书也丢掉啦。以及呢，拿到了听众送的这个晚安冻膜，我现在手上有2盒一盒是全新的，一盒呢我跟卡卡有挖过一瓢来用过，所以一样，如果有人想要的话呢，IG 欧马克跟我私约面交吧。好，那么好久没有整理的卡提亚，今天要丢的是什么呢？想要带大家先来看看我们家的客厅的格局摆设有一点变得不太一样。你看我们现在是整个可以贴墙哦，因为我们把沙发往前挪，所以现在多了一块小空间，我们2个就会在这里拍一些我们现在接到的公关品。我希望这个地方可以让我们收到越来越多的公关品，就是成为我们一个这边不用讲这个啦，就是欧马克 YouTube 频道根本没有人看，我相信应该也是不会有公关看这个频道这个频道就是好好记录我们生活就好了。好，没关系，那一段就是看你要剪还不剪，没关系。好，总而言之呢，最近他要购物了，坏分子又购物了。但是我是拿我的生日礼金购物的哦，生日礼金总共有3000块，然后1000块乘以3张的折价券，这是其中1张折价券。我买了一个体脂机，还买了一个修剪鼻毛跟那个电动牙刷。我买的东西呢，全部都是这位先生的东西，总共1138，但我只花138块，因为1000块是公司出的礼券。好，所以我今天有一个大纸盒，我把它回收。好的，那既然今天的整理主轴是回收纸盒，我又看到我们家后面纸盒又堆起来了。来，你过来。我吗？对，一个呢是这个刚结束的马克玛丽团购的发基因。好，这个纸盒呢，你留这个纸盒干嘛呢？这个纸盒有点小，我们有什么东西可以装这个去卖呢？没有吧？是吧？秘密就是我跟他的秘密，不用说。好吧，那留下来。但是这个你可以介绍一下，请问这个要装什么去卖呢？你告诉我。直接回收，不用留恋。那回收，我来回收。好的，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天天整理，拜拜。